小我观测风向，报告目标移动速度。车速50，被封死。この弾の持ち主を探してくれた。命は保証する。还是没有找到任天行，此人非同小可。这次计划就需要大家的通力协作才能实施。 中日双方开展由他研制的生化武器，必将威起我亿万万同胞的性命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明天真的有人回不来？不会的，要么一起活，要么全部牺牲。回家去吧。哪儿还有家呀？日本人占领了东三省，我们早就是亡国奴了。国家到了这个地步，我们已经没有退路了。 兄弟们，把子弹提上膛，敌人都追进来，打死这帮狗日的！给我打！俺とあんた一人だけ生きて、甲から出れる。